台北市天母发生了一起伤害案，这是一名有日本国籍的乘客，当时他因为觉得计程车司机多绕路，因此不满这车资要多付25块钱，下车之后他直接辱骂司机，甚至怒踹车门。这司机大哥见状呢，当场是理智线断裂，下车理论，双方因此相互拉扯，而司机一气之下更拿出了刺激性液体，就直接往对方脸上喷。乘客站在车外，司机坐在车内，两人你一言我一语，双方口气超火大，态度差你还这样啊？啊，你自己自己他妈的啊喂！乘客一句不雅字眼，司机理智线断掉，下车理论，更直接拿出刺激性液体朝对方脸上喷，而双方的导火线竟是因为车资多了25块。乘客下车后不满司机多绕路，一直被多收了25块，他心生不满，下车怒踹车门，口出恶言，两人爆发口角。事发在台北士林，乘客随手拦车，从中山北路七段上车要到天母圆环，但下车地点认知不同，觉得问奖多绕路，被坑了25块才会起争执。但司机同样不满，遭到辱骂，身材工具还被损毁，拿出刺激性液体自我防卫，但却遭到对方提告伤害。上车之前就看客人怎么样啊，如果真的看起来怪怪的，就不要再要了。那我们也不是在乎你那10块20块。多数司机还是以和为贵，遇到不讲理客人不会硬碰硬，也会再三确认乘客要求，避免发生不必要的误会。这个时候双方之间并没有发生新的争执，那原本的侵害行为也已经结束，那所以这时候司机拿着辣椒水喷乘客而导致他受伤的行为，其实已经不是属于正当防卫。25元引发争执，双方互不相让，闹上法庭，到底谁对谁错，只能交由司法给出答案。记者余若维、陈嘉明、姚一婷台北报道。